人体只要在高温下烈日曝晒15分钟，就会高温脱水。如果无法适时散热，则会产生晕眩、恶心、心悸等中暑现象。若再不降温处理，就会造成多重器官衰竭而死亡。千万别把它当作是一件普通的夹克外套，它可是经过无数次临床实验才制造出来的高科技冷流降温衣。它会在体内形成双循环冷流效应 （CAC）， 不断把外界的冷空气吸入体内，把体内的热空气带走，同时还会把讨厌的汗水给吹干，让你的肌肤同时保持干爽。只要5分钟，就能让体表降低3到5度，效果非常的优秀。